站着什么你？这谁呀、啊？这姓什么啊？人说你姓什么？大清朝姓什么？咱就姓什么。哎，别去，这家伙！哎，都别跑了，这又闷又醉的。那么开开心怎么样？好主意。哎，您国姓啊？嗯。哟，就这位啊，高啊，高。嘿，这么老高，这滋味好受？不好受。不好受。哎，您倒说说，这怎么个不好受法？说出来，让咱们兄弟长长眼，开开眼界啊！咱九界有个老前辈呀、啊，他说，唯恐琼楼玉宇，高处不胜寒。什么意思啊？干嘛呀？高处啊，寒呐、啊，不好受啊。那不如跟着你们去当官差去呢。呀，你就别提我们了。哎，照您这么说，你高高在上，比咱们这当差的还难受啊？不像，不像，不像。就说你们吧，生下来打小有爹娘管，长大了有媳妇儿管嘛。听您这么说，您没媳妇儿是吗？有个，掉河里死了。死了？掉河里？一看就知道是你小子干的，对不对啊？我不是故意的，不是故意的，我在船上啊。哎呦，我在船上，我。风流慌的，我一只手啊就把他推到河里去了。水冷啊，我悔呀、啊。说得倒轻巧，失手那也是误伤人命，高得跟我们走。兄弟，这人醉成这模样，他说的未必是真的。哎，我说呀，你原配死了就没另找一个吗？刚想找一个，跟穷小子跑了。哎呀，穷小子，找一个媳妇儿出局了。别打仗，刚说到哪儿了？刚才说到小时候爹妈管，大了媳妇儿管。哎，现在你归谁管呢？我管着天下人。哎呦，啥玩意儿啊？天下人还想管我？这个河中堂安排下来的这是什么差事？报，说不好了，大老爷，这帮女人的家属在外面吵着要人，不是小的拦着，早就冲进来了，现在骂你贪官呢。听听，我汤某人也是两榜进士出身的，为了朝廷我可是勤勤恳恳，老百姓都把我称作汤青天，我容易吗？不容易呀。如今为了何大人这狗屁差事，我汤青天都快成了赃官了，我不干了。大老爷，使不得，使不得。十年寒窗，七品前程，谁要是舍得，谁就是王八蛋。大老爷没错，咱们还是带上办正事吧。来，走，别吵了，安静点，坐下。别吵了，安静点，别吵了。放我们走。别吵了，我们走。坐下。放我们走吧。坐下。我们走。为什么抓我们呢？抓你们可不是抓呀，这是乡情，这点一定要弄清楚啊。哎呀，我说各位大婶大妈，各位小姐小姑奶奶们，上司有令让我们找一老一少两位女界名媛，可是这情况本仙一无所知呀、啊。是啊，为了这个本仙都甩过两次傻帽子了，这话不假吧？千真万确呀。所以呀，请各位稍安勿躁，稍安勿躁，一切等何中堂来鉴别行吗？坐下。莲花，原来是这么回事。坐下。大老爷。这位小姐有话吩咐。我就是何生要找的人。我们就是从扬州逃出来的。哎呀，这个事儿等何中堂说了才能算呢。扬
磊你总是听说过的吧？啊，这个一磊的总裁诀之一就是我。哎，小姐，你不要拿本官开玩笑，你这么年纪轻轻的就当上总裁诀，恐怕是不可能的吧。如果大人不信，我可以证明给你看。哦，上司的命令里可没有讲什么证明啊。你有病。我有病？羊癫疯。就是羊癫疯。哎，你怎么知道？半个月之前你还发作过吧？啊，我一眼就能看出来，赵老爷那么急下去，最迟明天你还得发作。我不信。大老爷，你是否感到胸闷气短、气语声痰、头晕？这有什么奇怪的？头颈自行左转，右臂经常抽搐，是吗？奇了奇了，本大老爷半个月前发病，只有夫人知道，这个女子怎么能准确地说出本大老爷当时准确的感觉呢？你就是朝廷要相请的人吧？正是，我叫叶莲花，你现在通知和珅，他会立即赶到。你放了他吧，留下我就可以了。好，放人。好了好了好了，走吧走吧走，走，快走，走，快走快走，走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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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